好，当然现在台风是持续的在接近台湾当中，那在周四跟周五会最接近台湾。今天下午的5点半，气象局针对今年第六号台风卡努发布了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卡努逼近，气象局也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警戒范围都在北台湾，包含新北、基隆、宜兰，而海警则包含北部和东北部海面。目前卡努已经移动到距离台北东北东方450公里海面，持续往西北西移动，进中心最大风速每秒48公尺，七级风暴风半径280公里。周四、周五就是最靠近台湾的时候。明天深夜一直到4号左右，卡努台风大致会在台湾的东北方附近滞留打转。气象局预估周四下午卡努会来到转折点，但因为速度明显变慢，到周五清晨5点才明显往东北方移动，远离台湾。预估它的暴风圈侵袭几率，基隆最高有84%，台北市、宜兰县、新北市都超过70%，桃园市则是67%。在降雨方面，受西北风影响，苗栗的日累积来到114毫米。晚上开始，台风越来越逼近，北台湾和中部山区雨势都会加剧。到明天白天，它又更接近，速度变慢，雨区又扩大。北台湾这边的降雨变得相当的明显，而在中南部，随着台风在南侧这个低压的西南风逐渐的增强，我们到了晚间开始，中南部这边的雨势也会变得相当的明显。到周四晚上，中部地区12小时累积雨量甚至到达紫色等级，超过350毫米。气象局预估周六开始，台风才会快速远离台湾，届时北台湾降雨才会逐渐缓和下来。TVBS新闻综合报道。好，持续带您掌握卡努台风的最新动态，因为明天有4个县市是停班停课，因此要请教气象主播宜伦，目前卡努的中心位置在哪里？另外它的强度又会如何呢？其实目前在北部有部分地区都已经受到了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现在都出现一些间歇性的雨势。可以看到，其实外围环流从昨天开始就一波一波慢慢的靠近，像是宜兰还有基隆、北海岸这些地区，所以其实今天雨势都是不断的下下来，预计越晚的时候呢，其实雨势也会在渐渐的增大。不过目前呢，可以看到它速度又变更慢了。目前呢，原本上个小时呢还每小时是来到了9公里，但是现在时速只剩下每小时4公里，而且呢，距离我们台湾看起来好像蛮近的，但是其实它的中心位置还是距离台北大约是东北东方的430公里处。可以看到，接下来它就预计要北转了，但大家都知道，要转弯之前都得要放慢速度，而且现在在这里呢又缺乏一个导引气流，所以就让它几乎是原地踱步刹车。接下来呢，到底何时要转弯？其实各国的对它路径预测呢，也都是在看说，哎，到底是会靠近台湾一点，还是就在明天的时候直接来个大回转？所以现在呢，就要看看导引气流还有太平洋高压的位置到底什么时候会影响这个中台卡努要从什么地方来直接转弯，然后远离台湾。好，另外也要再请教宜伦，这次卡努台风带来的雨势状况会如何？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其实随着这个外围环流慢慢的靠近当中，气象局在稍早时候也针对了7个县市来发布了大雨特报，就是因为外围环流这样子带进来的雨势就集中在北部地区，像是基隆、北海岸还有新竹、桃园甚至是苗栗都有受到了这一波雨势的影响，所以其实从今天早上哪里雨下的最多都是集中在北部地区，像是第一名就在苗栗的头屋，还有桃园的复兴、苗栗市以及新北市、新竹、宝山，其实在今天的雨量都是蛮大的。而预估呢，其实气象局也说了，因为它现在就直接踱步在原地刹车，所以预计呢，其实到明天的时候才是雨势开始会影响台湾，尤其像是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还是集中在北台湾以及中部的山区。到了明天的时候呢，虽然北台湾部分地区已经停班课了，但是还是要提醒您，因为外头的风势雨势预计在中午，外围环流还有台风的
暴风半径都笼罩住北台湾之后呢，雨势都会来渐渐增大，所以停班停课还是提醒大家待在家中就好。但是接下来到明天的晚上之后呢，雨势又会渐渐扩大了，而且因为外围环流所带来的西南风就会直接带进，像是在南部地区，尤其山区，要提醒大家这两天雨势都会是蛮大的，而且在环境风场的变化当中也可以看出来，从今天明天慢慢靠近之后呢，其实接下来风势都会非常强劲，尤其像是在北台湾还有在南部地区以及东半部，其实最强的阵风都有可能来到十级甚至到十一级，而且长浪也会一波一波的更高，会非常的惊人。所以要提醒大家，虽然明天已经宣布了有部分地区是停班停课的，还是要提醒大家待在家中就好。而且因为遇上了年度大潮，有一些低洼地区都有可能会发生海水倒灌。好，谢谢宜伦带给我们最新的台风动态，所以观众朋友一定要特别留意在明天的强风豪雨，尤其是北台湾了。好，我们还要带你来看到的是外场最新，因为台风来袭，所以双北市的水门将在晚上十点关闭，那从八点开始就已经进行了脱掉的作业。现场的最新状况我们连线给记者于雅。好，主持观众，目前记者所在的位置就在大道城的三号码头水门这边哦。那其实稍早差不多在接近快下班时间的时候，有很多的车主都赶快把自己的汽车以及机车都给移走。那其实今年大家的动作都还算蛮快的，因为接近差不多晚上七点左右的时候呢，里面的车辆几乎都已经全数净空了。那最后一辆车是在晚上七点五十一分左右的时候压线离开。那现在警方目前还是持续的在这个周围这边进行交管当中，那现在呢还是有不少行人到里面运动，但还是有不少的汽机车甚至差一点要闯进去被警方给拦了下来。那现在现场的工作人员把现在所有的重心是放在里面的货柜撤离哦，因为里面有非常多环保局当作办公室的货柜以及市集用的货柜，现在用连接车把他们一一的都给拖出来。那现在呢，截至刚根据停管处在的统计哦，到晚上的六点半为止呢，还是有3700多辆的车在这个堤外附近，但是在三号的水门这边已经全数净空了。那目前台风的动向呢，其实对北台湾的影响会蛮大的，还是要特别的注意安全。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谢谢于雅带我们掌握最新的状况。那接着还要来持续关注到卡努台风也让很多的外国游客行程被搅乱。原本今天行程安排就有野柳地质公园，但因为风雨增强，所以提早关园。那国外的游客就只能站在看台上远远的看一下。光是站在海岸边听风的声音，台风卡努都还没报到，外围环流强劲风势让游客的雨衣都快穿不住。但都已经千里迢迢来到台湾必去的女王头，当然要拍个照留作纪念。只是台风搅局，大家只能站在比较安全的看台，远远的瞧一眼。没关系，风雨无阻。遇到了下午，风雨是越来越大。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位置呢是在野柳地质公园。现在碰上了卡努台风，是暂时关园的，但是呢还是有开放部分的区域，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平台能够让很多的游客还是可以稍微看一下目前野柳的地质。同样，已经拉起封锁线的还有新北冲浪圣地中角湾。虽然有浪才有得冲，现在真的太危险，非必要别到海边观浪，更是会被劝导。此处违反秩序。尤其二号适逢年度大潮，海水随时可能会倒灌。台风天乖乖待在室内，可是像这些红星芭乐，农民们真的是提心吊胆。好不容易挺过上一个杜苏芮，紧接着卡努又来。八月份正是宜兰员山红星芭乐产季，全台有70%的产量都是从这里来。卡努步步逼近，现在农民只能祈祷老天帮个忙。虽然已经尽可能的抢收，但有大部分的芭乐还是得再等等。风雨越晚可能越强，台风接连着袭台，水库巴望着有雨水进账，但又好怕带来灾情，尤其农民们的心血可能全遭殃。台风来袭还是只能做好预防措施。 TVB 新闻综合报道。
好，卡努台风虽然影响北台湾是最多的，但外围环流也让台东往返绿岛跟兰屿的客船在今天中午过后到四号是全面停驶，因此有不少的游客行程受到影响，赶紧提前返台。刚客挤满人潮，游客大包小包带着行李在码头边排起长长队伍，准备搭船要回台东。我们本来是坐下午2:30的，好吗？对对啊，因为台风关机，所以所有的都提早坐10:30这一班。受到卡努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台东往返绿岛跟兰屿的客船在二号中午过后到四号全面停驶，客船业者紧急调整航班，要疏运旅客返台，不少人的出游行程大受影响，总计有953人要从绿岛撤离，业者上午开。出了5艘航班要疏运人潮，工作人员也加快脚步，把大量的行李货物搬进船舱。不过当时的海上风浪不太明显，还是有152名游客不担心台风来袭，还是前往绿岛、兰屿旅游。啊，这个。下面有东西呢。另外，日前台风杜苏芮才重创澎湖，就有海洋保育志工发现有十几个科蓬浮球飘到了外海，提醒经过的船只要注意避开。而台风带来的强劲风浪也导致海上的箱网养殖区被破坏，不少养殖鱼种破网而出，破掉跑出来，网箱造水，九班了哈。当地民众也趁着风浪比较小，开船到海上钓鱼。这无精力，无清气，无人要买。另外，强劲风浪也把藏在潮间带的红螺冲上岸了，吸引不少民众捡食变卖，也成为台风带来的意外之财。TVBS 新闻刘景仁、陈正、澎湖、台东采访报道。关心政治话题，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批评中央前瞻计划的轨道建设完工率只有12%，这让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反击，如果按照柯文哲的标准，那柯市府任内完工率就是零。郑文灿认为工程的时间很长，应该看执行力才对。如果按照柯市长的标准，那么南北环也是还没完成，如果照这样的标准，他的完工率是零。开呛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因为他批中央前瞻计划执行不等于项目完工，钱发了不代表工程就完成，轨道建设完工率只有12%。如果执行率没有到达90%，立法院不可能同意编列下一期。我想，一个捷运从规划4年，施工工期8年，要长达12年的时间，所以。有的还没有完成是很正常的。又再度杠上柯文哲，不过两人其实说的标准就不太一样。一般来说，捷运工程工期会抓8年，每一段时间审查的叫做执行率，工期没到，完工率或是称作达成率就会降低。捷运万大线也是前瞻建设的其中一环，但是它的执行率虽然说都有达到标准，可是它也还没完工。以万大线来说，前瞻特别预算108到113年编列26.98亿，截至112年6月底分配数13亿，执行数12.8亿，执行率97.83%，达成率47.44%。东环线送到中央审议，从109年的可行性研究到综合规划，再到国发会到行政院核定，就花了3年。最后虽然在柯文哲任内通过，但是国发会表示呢，要在等新的政府上任之后再执行。另外，环状线的一期还有代办台中绿线，也都是在柯文哲任内完工的，所以完工率怎么会算到0%呢？数字绕啊绕，重大建设最终还是得让民众有感。TVBS 华少平，李宗恒台北报道。郭台铭选不选，现在对蓝军仍旧是形成压力，甚至还传出郭台铭在赴美之前低调的拜会了国民党各地的立委参选人，希望支持他，甚至还能给更多的资源。更多的内幕讯息，我们请记者作恒带大家掌握。好，国民党2024现在陷入了内忧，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彰化议长谢典林开第一枪退党挺郭之后，传出说在蓝营有9位正副议长都是酝酿退党的，而郭台铭也是日前低调的拜会了一些蓝营的立委参选人，谈的内容当然是希望支持他，然后呢挂上这个看板合照，不需要有支持郭台铭的字眼，只要用下架民进党籍
即可，还提出说在资源方面是绝对没问题的，只是这些小鸡们能够接招吗？因为现在如果呢也担心说跟郭台铭一起上看板的话呢，恐怕还是要有个底线哦。那这个底线就是郭台铭宣布独立联署的话就会下架看板，毕竟没有人可以承担起这样子背骨的罪名。那当然呢，又有人考虑说侯或郭的看板一起上呢，会稀释掉被郭拔庄这样子的风险。只是呢，看起来郭台铭动作频频，那么真正影响到最深的到底是谁呢？现在就直指说很可能会是民众党的柯文哲，因为柯文哲没有办法接受副手的位置哦。那当郭台铭力拼到第三的时候，等于说柯文哲他自己也很难玩下去了。那郭开始掌握实质的陆军，这对柯文哲来说恐怕才是真正的危机。至于刚访日回台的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正努力的拉升自己民调，尤其近半执行长金溥聪更被视为大补丸。那前立委沈富雄认为侯友宜变成第二名的可能性很高，因为民进党会一起帮忙打柯文哲。再交给作恒。好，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的一份最新民调显示说呢，赖清德他在支持度部分是 36.4% 占居第一，而第二名是柯文哲 27.8%， 侯友宜是 20.2%。 那么呢，前立委沈富雄就分析说，其实如果没有金溥聪加入侯团队的话，他认为这个民调很难以维持现在的数字。目前侯友宜如果再加上去一些百分点，占居第二的柯文哲如果再下来几个百分点的话，双方的民调就会出现黄金交叉的趋势了。那这样看上来呢，上下去的速度又是另一番场景了。而他也说不用担心柯文哲的民调会不会往下滑，为什么呢？因为他说民进党也会帮忙出手。现在柯的情况有点危险，因为他认为他把选举太过综艺化了，像是开演唱会啊等等的。那柯文哲当然会尽力要把时间填满，但是要有意义的回报，如果只是七拼八凑的话，这对民调支持度来说呢，并不是一件好事情。而沈富雄也直言说，如果他的民调啊始终是维持大概在26%-27%的话，那他是没有办法选上总统的。看完了政治消息，想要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也可以扫描我左手边的 QR Code 下载 TVBS 新闻 APP， 就可以一手掌握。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